大家好，我是温老师。今天呢，我们今天呢要接着我们上一次所制作 iMovie 电影的一个剪辑的下一步骤，就是怎么样把音效把它加在我们已经制作好的一个像胶卷一样，能够让它自己运转成为一个 movie 的一个影像。然后，所以呢，我们今天就接着来看看怎么样把我们在 iMovie 里面的应用软体里面的音乐能够加在我们所设计的这个电影里面哈。好，那我们开始呢，我们先找到在我们的 iPad 上面我们先找到 iMovie 的剪辑的这个应用软体上面那我们就把它点开，点开了以后呢。OK， 这就是我们上次做的一个划船乐。那划船乐呢，然后我们把它点开哈。我们上次有讲过，这个加的意思是说，如果你还要制作新的一个影片的时候，我们就可以按这个加字哈。然后呢，然后我们继续要在我们的划船乐里面编辑，所以我们就按这个划船乐的地方把它按一下。按一下之后呢，我们就看到呢，它是在这个屏，OK， 看到这个三角形呢，这个呢三角形呢就可以帮助我们可以先看一下哈，这就是我们当初把我们所选择的相片，把它总结，把它集合在一起之后，然后让它做成像个胶卷一样，让它可以自动慢慢的去滑动然后变成像一个电影的样子我们也加了一些字 ，OK， 好，然后呢，我们现在看到就是我们这是刚就是让大家看一下，然后接下来我们要把它加入声音的话呢，那我们就要从音效这个地方开始，对吧？所以我们要从这个编辑我们看到这个有编辑那这个编辑的时候呢，我们就把它按一下。按一下之后呢，就回到我们编辑的一个的荧幕上面。所以我们同样的，我们可以看到，在这个右上方这边有一个问号，然后有一个齿轮，然后再一个加然后这个代表什么意思呢？还有一个相机，然后还有一个麦克风然后所以我们今天要做一个最简单的一个步骤呢，就是我们怎么样应用 iMovie 里面已经存在的一个音乐的一个库存，然后来去找到我们想要加的一个音乐系统好，那我们首先呢，我们先看看，我们先在这个齿轮的地方，我们按一下。按一下之后呢，我们就看到这边有项目的设置，然后有项目的滤镜。那项目的滤镜呢，上次我们有稍微提过一下，像这个呢，项目的滤镜呢是跟你的荧幕的设计有关系。譬如说，像这荧幕没有的话呢，无的话呢，就是表示说这个相片呢是你怎么取出来，它就怎么样的呈现。那如果说是漫画效果的时候呢，你看它就会有不一样的效果然后还有单色漫画，然后还有水墨、黑白色我们可以看到，当我们选择不同的项目滤镜的时候，我们的影片就会发生不一样的结果或效果好，我们就回到最简单的，我们当时怎么样照的相片，怎么样的把它放到这个 iMovie 的这个荧幕框里面，然后它的效果是怎么样。那接下来呢，在下面这个地方有个主题，然后主题上面是什么意思呢？我们可以选择，它为什么会有选择，有这么多选择呢？我们可以看一下，有明快、欢快、霓虹、旅行、简洁，然后新闻，因为这代表这个不同样的主题。那我们今天呢，我们要学说怎么样把我们的声音放进去我们的这个 movie 电影的这个制作的电影的里面呢，我们可以先把这个主题音乐轨道把它打开。现在这样子的话，就是这样子，像这样的样子就是没有打开。那我们去把它打开，打开就是在上面按一下，按一下之后呢，它就是
哎，马上看到下面多了一条绿色的线了哈，那就是表示它现在可以，它的主题的音乐轨道是开通的。那我们现在来可以试试看哈，我们看看，哎，你可以选择一个现代的，好，我们来试试看。然后呢，我们还可以试另外一个明快的音乐。我们换成欢快的，所以可以在这个主题的下面，我们去选择你想要配上去的音乐。好，所以呢，当我们选择了这个主题以后呢，主题音乐轨道呢就会开通，开通了以后呢，它就可以在这个主题上面的各个不同的类型的音乐里面能够来使用。好，所以我们电影里面就会有声音，然后配合我们的影片来做这样子哈，然后所以呢，我们可以从这个主题这个地方，然后来选择一个你最喜欢的音乐。但是呢，就是说在这些选择的音乐里面呢，可能有些他说啊，就这么单调吗？就只有现代明快就是这么一首吗？有没有其他不一样的音乐呢？我们可以来试试看哈。那这时候呢，我们就可以好，我们现在是选择的欢快的音乐哈，所以音乐是如此。哎，那如果说我想要选择不一样的音乐是怎样做呢？我们可以从这个加的地方哈 ，OK， 我们按了这个加了以后呢，你可以看到这里面有包括什么？有时刻，这时刻就是可以把你的原本这相片啊，原本有一些相片你想要补充进去的啊，然后呢，或者是视频啊，也可以把它摆进去。那我们今天要做的是什么？把音乐摆进去。所以我们看到这下面有一个有关媒体的。那所谓的媒体呢，就是跟我们制作这个影片有关系的哈，所以你可以增加你的视频啊、照片啊，或者在相簿里面找到你要增加的相片，或者加上一些文件也可以哈。但是我们今天要告诉大家说，当我们选择了这个欢快的音乐后，我怎么样去变换这个欢快的音乐？那就在这个下面这个音频的地方，我们按一下。音频的地方按一下之后呢，你看这边有声音轨道。那我们刚才呢有告诉大家说能够加进去的主音乐轨道里面，它来源从哪里？就是从这个音乐轨道来源来的啊，或者是也可以选择我的音乐啊，或者你要什么样的声音效果啊？那我们先看一下声音的轨道里面有什么吧，按一下之后，你看刚才我们有流行的音乐，然后呢 ，OK， 我们就往上滑哈，然后接下来就欢快的音乐。刚才我们欢快的音乐，我们使用的是哪一个？我们看一下哈。好，你看有各个不同的音乐，那这些音乐呢，可能你看起来这个都是什么？都是没有显现的很清楚的啊。你看没有显现很清楚，表示呢它里面是什么？没有被下载的，但是它里面音乐轨道里面有这么多的音乐可以下载啊。你看这个欢快音乐，像这个白色的比较亮一点，就是表示它已经被我下载到里面去了。所以我们可以试试看这个音乐是什么样的音乐。OK， 好，
像这个白色表示说已经被我们放在主音乐的轨道里面了哈。那像这种的没有的呢，就是说它没有显示的比较亮一点的，那怎么办呢？你可以先试试看这音乐，然后它开始，你看，当它没有的时候，你就开始，它要让它转，它这个转的意思就是说，它要去把它这个音乐呢，从这个 iMovie 的这个 up 去把它选取。好，来，那我们看看这个音乐怎么样。哎，所以呢，像如此的话，它就把它加进去。所以你再等一下，在主音乐的话就可以选择。好，那怎么选择呢？我们就在这个地方给它加进去，加进去它就会变成是这个音乐了。我们看看哈。你看，它马上的音乐就变成是，我们再看一次。如果我下载了这个东西，我下载了这个音乐，这个音乐的名称就会跑到这下面的Asagato， Asagoi，哈，你看这音乐是这个音乐啊。那我如果换成是这个呢 ，Back to Normal， 然后我把它按加，它就变成 Back to Normal。所以就很清楚可以看到，就是我今天加上去的音乐是 Back to Normal 的这个音乐 ，OK， 所以呢，我们可以在我们这个音频的地方呢来做一个选择。好，那像你看，像我们刚才有听到的，像譬如说，这是在属于，我们可以看一下，在流行里面，它有几首歌已经被我 download 下来了哈。我知道，有些人可能喜欢这个比较清楚，叫做 Blue Mountain。OK， 所以你看到，我们还有看到这不一样的地方，就是说这个蓝色的地方表示说，它现在在主音乐的轨道里面，在流行音乐里面，它选择的是 Better Than Chocolate， 哈 ，Better Than Chocolate。然后如果我要更改的话呢，怎么办呢？我就把这个 Blue Mountain 按一下，然后把它选择。所以你看到，我们就可以从这个音频的这个轨道里面，我们可以找到我们想要的音乐，然后放在我们的荧幕，放在我们的电影里面。这就是我们今天所要介绍的，就是说，在我们的制作好的一个小影片里面，我们加上音乐的效果的时候，就可以用这样子的方法，然后来进行。所以我们可以再看一次，有2个步骤。当我们这个胶卷的影片已经做好了之后呢，我怎么样？好，我们这里再看一次哈。我们就在齿轮这个地方打开以后，如果主萤幕的轨道，刚才就是我刚说的是蓝色的那有个点点的哈，那这个呢没有的话，那我们就要自己选。那我们现在把它打开，打开了以后，我选择的是欢快的，先选择主题音乐的轨道，欢快、明快、现代、明快，像这些都是会有不一样的音乐。OK， 这是叫做主音乐的轨道，它会自动选择一个。然后如果说没有的话，那我们同样的，我们可以在这个第一个步骤，就是说，我们先要把这个主题音乐轨道打开，这是一种方法。然后去选择主题的音乐。好，另外一种方法就是我们在这个加的地方，
按一下，按一下之后，然后呢，在音频的地方按一下，然后呢，选择音乐的轨道，然后呢，从这中间，从这下面这音乐里面去选择你所想要的音乐。那如果说是像这种明显的这个已经有白色的，比较亮一点白色的，比较highlight 的哈，那就表示说它已经存在音乐的轨道里面。那如果说像这个并没有呈现白色的话，表示说它还没有放在音乐的轨道里面啊。所以呢，当我们要增加我们的声音的效果的时候，我们可以从这个2个方面来做。那我们下个礼拜呢，我们再继续来看看怎么样把这个声音这个麦克风加进去来使用，好吧？那我们今天就先暂时介绍到这里，那我们下次再继续的增加我们的影片内容。OK， 好，谢谢大家。